买这个被你妈骂，一定的，这用一定的。这用1次2次而已哎。所以你每次问我说我要开这个要做这个，我都问你说你确定？真的蛮累的，你看是不是光这些都要称啊，我觉得他还称就说累了，我这样还没有停过，你看看。哦，排队要死要活，买到北部最知名的车轮饼，哎，买2个觉得太饱，啊，吃完之后又觉得很饿，哎，那我来考考我老爸好了，这样我就成为车轮饼富翁喽。欢迎收看老吴料理研究所。今天要干嘛？粉丝许愿，他想要吃车轮饼，他想要吃车轮饼，去买就好了。今天很呛是吧？车轮饼很麻烦而且你看哦，粉浆还有分什么呢？脆的跟那个软松的，就是有点像松饼的那种感觉，有2种。红豆馅，你要自己做红豆馅。不然我就都买现成的来挤一挤这样子。还有那个奶油馅，哦，奶油馅也要加，也要加，而且奶油馅好好吃哦，是不是？然后还有什么菜脯啦、double cheese 啦、巧克力饼干进去的都有。你今天要教那么多？没有，今天就做2个传统口味，其他的部分由你自己去做变化。没人性，好吧？那你有买吗？有。我已经买到那个全台北知名的要排队的车轮饼。哇，烫哎！这刚出炉的，我就直接冲回来，然后给你。哇，你这很贴心，买2种。哇，那交给你研究了。这么烫，真的是哈。现烤车轮饼以热乎乎的口感和丰富的内馅，成为台湾最受欢迎的点心之一，而且以铜板价更加的亲民。车轮饼俗称为红豆饼，源自于日治时期的金川烧。当时的红豆馅最为普及，随着1960年代红豆在台湾的本地栽培成功，这款点心变得更加普及，而且延伸出多种口味，无论是脆皮或者是松软的饼皮，都让车轮饼在全台广受好评。一看一闻，我也知道是哪一家，这家很有名，好吧？我们就来做这个车轮饼。好，这个红豆呢，你就买回来之后呢，把它洗干净，你就用2倍的水去泡，至少要泡在5小时左右。5小时。对，然后这个比例的部分，加水比例其实是因为我们用电锅做，不是在外面一直煮，所以电锅它水分不会收的太多，所以我基本上就会以发好了这个红豆已经膨胀，就是1比1的量，就像这样子。好，外锅呢，等一下会做2次的这个动作，2米杯的这个水下去炖煮。炖煮完之后呢，我就焖个大约20分钟。焖完之后呢，再打开锅盖，再加一次2杯的水，然后跳起来，再一样再焖个20分钟。这样子的这个红豆呢，它的饱满性跟那种绵密性就会有。好，这就把它切下去。等一下跳起来，我们焖20分钟，再加2杯水，然后再跳起来，再焖个20分钟。等一下再回来做这个红豆馅。噔噔喽，砰，倒出来，我只要这个红豆沙而已。那它这个原本的红豆汁怎么办？红豆汁你就可以拿来去煮你的这些红豆汤。这也太浓了吧 ？OK， 加水哦。来这边，看这边哦。来，盐巴，为什么要加盐巴？第一个，让你的这个糖不会那么腻口。第二个，糖会去除那个红豆的壳啊，有些涩味，香不香？香的。对，把它大量的糖进来。外面是不是还会加油？加油！就是糖融化，炒完之后你看就开始变泥啦，已经越来越像外面的嘞。所以这边要收汁，你如果水很多，我就要收很久。今天会直接教你2种，第一个就是它的招牌，就是这个红豆，另外一个就是这个奶油馅料，也是自己做。我原本想说，你是做台菜的啊，你应该不会做甜点。所以你每次问我说我要开这个要做这个，我都问你说你确定？是不是？是真的做了之后就发现真的蛮累的。你看，是不是光这些都要称啊？我觉得他还称就说累了，我这样子还没有停过，你看看。那我可以炒啊，我可以帮忙炒。好。对，来，有冒烟像这个要小心哦，因为它有时候喷起来温度很高，所以这个时候我就转成中火量。哇，真的越来越稠嘞，这搅拌都开始有阻力了。它的淀粉质会越来越出来。原来是靠它本身的淀粉质。是，冷了它会更稠。
对，这样子呢，我们在包馅料的时候呢，它的密合度就会更好。哦，好，来把它倒出来。哇，很稠哎。人家做生意的一天要做几百斤呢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他们真是这样熬哦。不然呢，你看有时候做生意很辛苦。而且他们的口味都是自己独门的配方哎。没错，所以就是看个人，对，好不好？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这个奶油馅，牛奶就把它倒进来，然后慢慢夹着，底下不能有焦化。好，这里的部分呢，来蛋黄、糖，这两个先把它拌匀。你如果加了其他东西进去啊，比较不好拌匀，因为糖的那个颗粒感，你要让它全部挂在里面。好，这就像这样子，它有点空气感。好了之后呢，必须要做一个动作，这个动作也就只有在做甜点这个会看到，就是要过筛。好，这个面粉、玉米粉，这都把它倒进来，再继续，再过筛。好，你那旁边开始有泡泡咯。好，你就关火哦。现在锅子还是热的，所以要拌，还是一样要拌。好，然后再就是我们的香草膏，我们用比较好，用香草膏把它拌匀。哇，很高级耶，这有点像已经卡士达酱的那种感觉了。其实它就是一个卡士达酱。哦，好，确定都已经好了之后呢，这个时候再慢慢把它加进来。旁边这边帮我煮个热水。好的，到这里。对。好，来，温水的时候就可以放上来，你就这样拌，煮到什么时候呢？它整个浓稠起来。那现在的温度绝对外面会比较热，那我们用的是厚的玻璃碗，所以它的耐热度会比较好。不过它一上来之后呢，它是很快速的。那为什么隔水加热？原因就是水温上来之后呢，它顶多就是在100度。你如果是锅子的话，底下那个明火在煮的时候，中间那个很容易一下就焦化掉，所以必须用隔水加热的方式。好，现在这个呢，就是我们这个车轮饼的这个皮，这边准备一个蛋，然后糖进来，基本上都是一样。那这个你就可以用电动的来打，它这个打均匀就好。其实打均匀就好。哦。这边的粉类部分，泡打粉什么都慢慢把它加进来，转速就一开始不要太快，然后这边有一点盐巴，也把它加进来，粉类你就慢慢的倒进去，就慢慢加，水量也是这样，把它加进去。就是不要急，你就是分段慢慢加进来，才不会喷的整个到处都是。少量的好处就是，你到时候有一点结块，你就可以朝那个区块去快速打一打。再就是牛奶，好，最后呢，就再把这个油慢慢的加进来，把这个油全部都把它融合在里面。好，打起来就像这样子。好，这个呢，你就用保鲜膜把它盖着，然后让它发酵大约30分钟左右，我们就可以来组装。好，再来就是我们的奶油的部分，你看这个浓稠度。好，这时候呢，把奶油把它补进来，让它一起拌匀。奶油记得都是最后面下，等冷了之后它会凝结，吃起来才会这种很顺口。好，这边粉浆就是让它发酵，然后这2个料头就是它冷却。好，等一下。我们就来做这个车轮饼。好，锅子呢先把它烘热，然后把它放一点油进来。哇，你这好可爱哦！这个就是人家那个做生意在用的对啊，你怎么买得到啊？我就去那个材料行买的。哦，这个也是啊。对，买这个被你妈妈。一定的，这用比较一定的。这用1次2次而已哎。对，没错。你想要反驳什么？氛围不同，是不是？你看贴起来，老板嘛是安尼。有没有？好，你看看哦，哎呦，开始觉得有值得了呢，对不对？感觉很赞哎。跟你妈讲一下，说我买这是对的。哦，你有没有买那个鸡蛋糕那个？你看这个盘子就断了，我再买那个我可能就赶出去了。这边就凸出来没有关系，这个旁边都要有一点点油量，然后呢，你要稍微让它烘一下，就是让它上色。那什么时候要加这个奶油馅？
就是让它再熟化一点。哦，熟化一点。因为这边你看，这个还是生的啊。对，我先让它温度拉高，给它温度，这就蓬起来。嗯，这奶油馅就放在这个。哇，你看看，哎，赞呢！人家做生意也是这样子。对啊，是不是？我感觉它怎么浮起来了？蓬起来，会蓬起来？会啊，哦温度就上来了。然后找一支针，因为你点的比较好脱模。哦，那一样就是这3个盖子嘛，就先让它定型。啊，这边比较重嘛，所以等下会这样盖过来。嗯，有抹油就是有差。嗯，哦，对，我觉得这控温要控得够低，然后又平均。温度到了，它就直接往上跑。对，好我觉得还不错啊。对不对？要给我玩啊。好啊，然后你去煎大的。我去煎大的。双锅作业哇，这么厉害！一样，锅子就先让它热。来喽，我觉得这个一定 perfect， 因为是我做的。我家的车轮就是大，怎么样？哦，可以，这一期厉害。我试试看搓看，它会不会比较不会烹得太夸张？哎，我刚刚闻到那个手毛的味道。你的还是我的？我的。然后哎，烤焦了啊！火烧翅膀我喜欢吃。虽然这个画面会有点怪，就是车轮饼做一做之后变成拿锅铲进来，然后还拿大锅子在煎。我做大车轮啊，奶油是双味的。哇，赞呢！我现在的策略呢，就是把它这个呢包紧一点，我等一下这个就可以往上套。嘿，哦，这边大饼了呢。嘿，巨无霸车轮饼。难怪他们都戴那个棉质手套啊，他们都嘛直接这样子抓了就是用啊，我们为什么没有带？铁砂掌。哎，不错哎，就是挺的嘞。是不是？哎，我觉得这个哦，你再试个2、3次，你应该就会抓到那个诀窍。嗯，哎，我觉得都踏进去哎。对啊，有点不够。你看看是不是？没有一个是一样。这个就告诉你说呢，那个控台的那个温度是标准。如果我都能掌握到让它温度一样，它应该就很漂亮。对，不然呢，就像我这样生气就做大的。好，来，我的大车轮，我的小车轮，来准备4次。呀，吃车轮饼为什么要拿刀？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你要切大饼。哇，跟吃那个大饼一样哎。哇！以后啊，你如果结婚啊，你知道吗？女方要大饼，我就帮你做这个。哇100颗我就做100颗，哇，对不对？那如果喜欢我们的大饼呢，底下留言。好了，吃的，来，哇，嗯，红豆尬奶油，哎，2个真的一配，你红豆本身的那个香气跟绵密感，跟那个奶油整个要搭在一起。哦，红豆牛奶。啊，对对对对对，哎，红豆牛奶大饼可以卖。嗯，来，这个打开看看，哇，空的，哪有啊都在满满的料？哇，哎，酥脆。不会，我煎的很棒。车轮饼就是刚煎完之后很酥脆，你再放一阵子才会回软。嗯，料头都好吃，你怎么做都好吃。这个单纯奶油的，嗯，也好吃。不过刚刚吃过的就是综合的，综合的更好吃哦。嗯，对这个你可以在家里可以玩，好不好？对。今天我们是做了一个亲子料理，那就是跟你讲为什么叫车轮饼，很容易翻车，所以叫车轮饼。好了，喜欢我们的影片呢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开启小铃铛，叮咚叮咚，太麻烦就去买哦。